近会误伤，那我们还是离得远一点吧。小心点儿，要是打中我，下擂台就完了。我这个玩笑呀！可恶，我只能想别的办法解决小平。你们就这点水平？你们可以一起上对付我的机器人，但凡有人能打败他，我都算你们赢。这太不公平啊！我们没有任何攻击性武器，根本打不过呀。就是。再怎么打，不如退赛算了。退赛！郝局长，这样也太不公平了吧？没错，放心，我会给他们配备武器的。可恶的小兵总是捣乱，又坏我好事。不过他们能不能拿到这些武器就不一定了。小品说的对，我也给大家准备了武器。你们上台后，我会用炮台给你们随机发射攻击性武器。是。小心，快躲开！这样下去，他们根本没机会接触到任何武器。该给的我都给了，是自己没本事，那有什么办法？太欺负人了！我来和你们打！小光，快看这攻击武器，你快拿到它！这次该我对付你们了。这些子弹对他根本没用。小光，小品，我劝你们别多管闲事。小光的事，这是我的事，我来跟这个机器人打。好，我亲自给你当裁判。小品，你终于上钩了，我要亲眼看你怎么被我的机器人打败。小品，别冲动，我们没有必要在这个时候惹麻烦。姐姐，我不是为了一个人战斗，我是为了所有人战斗。裁判，快救我！我被神之棒震起来了！你裁判，给我点力气，要蹦不出来！好痛，小品你。我